我刚刚收到 Queen Studios 的1:1马克50的胸像，可以看到它这个箱子是分成2个，而且超级巨大。那么它到底有多大呢？哇，可以看到它跟一个人都差不多高啊。那么话不多说，我们这一期节目就把它打开来，给你们一起来看看吧。把玩的是快乐，分享的是心情。大家好，欢迎收看涛哥测评。本次给大家介绍的是来自于 Queen Studios 出品的1:1钢铁侠马克50的半胸像。因为是1:1的比例，所以这款产品呢体积非常巨大，被分成了2个箱子包装。而又因为这次箱子非常巨大，所以我一个人呢肯定是搞不定的，于是就请了上次开福袋的小姐姐来和我一起开箱。打开牛皮纸箱后呢，映入眼帘的就是里面的彩色包装盒了。这款雕像其实是分为2个版本的，一个是普通版，而另一个呢就是我这次所购买的战损版了。官方定价7599元，那我是7000元预定的。不过这个产能真的是跟不上啊，有的人好几个月前就拿到了，我是硬生生等到现在才补款。而且呢，这2个大盒子不仅尺寸巨大，分量还特别重，光快递费一共就花了我300多块。好了，说了这么多，我们还是赶紧把雕像从包装盒里拿出来吧。那首先呢，这盒里面装着的是本款雕像的底座、背部装甲和飞翼替换件，另外呢还有金属名牌和电源线。那值得一提的是呢，在底座的底部啊印着这款雕像的一些产品铭文，同时还有限量编号。那这款战损版呢，全球限量1125个，其实这个数量还蛮多的哈。然后我们再来看看另外一箱，这个呢外面的牛皮纸箱包括里面的彩色包装纸盒都与刚才那个是如出一辙的。不过打开彩盒后，在顶部会有3个小东西。首先是黑色的小袋子，里面装着的是一枚纪念金币，这个应该是 QS 延迟出货而给玩家的小补偿，做工还行。然后信封里呢还有一封双语的延期出货道歉信，我觉得别的不说啊，这个态度还蛮诚恳的吧。最后呢，在底下的就是 QS 的授权证书，说明本品呢是获得了官方正版授权的产物。打开里面的泡沫塑料内盒后呢，可以看到这一箱里面装着的主要是钢铁侠半胸像的本体，这个本体超级重，从箱子里拿出来的时候很费劲。除此之外呢，还有其他的一些钢铁侠身上的小配件。另外呢，你可以发现这款钢铁侠的胸口反应堆啊，居然是独立包装的。OK， 那么费了9牛2虎之力后，这一箱的内容物呢，我们也全部都拿出来了。下面呢，我们就可以来进行雕像的组装了。首先，我们把地台摆在桌上，在底座的底部可以看到用来导电的金属触点，然后在地台上呢要装上金属名牌，磁铁吸附的安装方式呢非常便捷。然后下一步就是把胸像安插在地台之上，这一步比较困难，因为胸像很重，而且又是盲插，如果你力气比较小的话，最好还是请个小助手一起来组装吧。那接下来呢，就是把肩部的装甲和背部的装甲安装到本体之上，因为里面都是磁铁的，所以安装起来很方便，很快啊，啪的一下就进去了。那么最后一步呢，就是要装上胸口的反应堆了。这里的机构很有意思啊，像圆珠笔那种弹簧一样，往里面推一下就固定了，再往里面推一下就弹出，安装和拆卸都挺方便的。那么全部装完后呢，我们可以拿一些常见玩具来对比一下，可以看出毕竟是1:1的比例，体积还是挺大的。还原度的话呢，因为是不可动的雕像，那不需要考虑可动关节的设计，所以马克50流线型的外观呢得到了最大程度的保留。而且呢，因为我手上这款是战损版，所以在细节上呢会更具一些看点。在装甲的表面呢，可以看到一些磨损掉漆的旧化涂装，同时呢，在身上的很多部位都做出了破损的效果，内部呢还会露出纳米机械内构。不过有一说一啊，作为一款1:1的雕像又卖得这么贵，本款马克50的战损旧化效果实在是拉胯。首先，装甲表面的掉漆涂装就谈不上多真实，而且我觉得从整体效果上来看，旧化涂装呢还是太少了，看起来有点新，不像是战损版的感觉。虽然不排除也会有人喜欢这种涂装风格，但我相信这款马克50的破损细节，拿到手的玩家应该都不会满意。那首先里面的内构细节呢就不够锐利，比较肉，而且呢这个部分是一体成型的零件，并不是独立的分件嘛，所以外甲和内构的层次感表现并不到位。特别是金色面罩部分的战损效果，无论是细节和涂装都让人感到差了点意思。作为一款1:1的雕像，这个部分的处理啊实在是不能让人满意。不过本品也并不是一无是处，比如在一些装甲表面会看到凹痕细节，这种立体的战损效果呢会比单纯的旧化涂装要真实许多，也正是因为大比例的关系才能做出这种细节吧。而胸口反应堆的透明件内部呢是有蚀刻片加独立的机械结构存在的，所以细节的表现也是非常不错。虽然前面说过这胸像的细节有很多不足，但也得分跟谁比。如果是和我之前买的那个1:1马克50全身像比较的话，那我觉得还是 QS 的这个细节要好一点。
另外因为是半胸像的关系，所以从底下看的话呢，身体内侧是没什么细节的，这里其实没啥，倒是这个底座的设计我觉得太花哨了，和主体呢会产生一些割裂感的同时又缺少了一些机械感。那不过马克50毕竟是纳米装甲嘛，再说审美这种事情也是因人而异的，所以底座好不好看就见仁见智吧。但有一说一啊，正面的复联3金属 logo 名牌还是挺帅的，而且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错觉，我总感觉这个底座的战损细节和涂装就真实感上来说，甚至要比主体的还要好。那作为一款不可动的雕像，那为了增加一些玩点， QS 这次呢还给了额外的背部推进器替换件。首先呢拆下原本的背部装甲，然后装上推进器本体，接着呢在推进器上呢也要插入一个银色的装甲，磁铁吸附的连接方式还是比较牢固的。最后呢拆下原本脖子两侧的装甲，换上一个连接件，这里安装的时候呢尾部也要插进背后的推进器中去，所以也是起到了一个结构上稳定的作用了。那么在背部推进器安装完成之后呢，这款马克50胸像的外观看起来就更加霸气了。不过因为是胸像，所以推进器的下半部分呢没有还原出来。如果想要完整的背部推进器，建议买 QS 加1:1的那款。那这个推进器呢没什么旧化涂装，但是表面呢有很多战损的凹痕细节，所以搭配战损版的主体，视觉效果上并不违和。不过银色部分类似于散热口的细节就处理得非常一般了，表面呢也只是简单的干扫了一点黑色的漆而已，这个部分我个人是不太满意的。而且呢这个银色的部件比较容易被碰到，然后产生断裂，我手上这个呢就是不小心被碰坏了。不过好在 QS 售后很给力，后续又给我补发了一个，但总之平时摆放的时候呢还是要多注意一下这个部位啊。那作为一款钢铁侠，怎么能少得了发光呢？这款产品里标配了一个电源适配器，把电源接口呢插到底座背面对应的接口中去，然后再按动一下旁边的开关，整个钢铁侠就会被点亮了。可以发现不仅是双眼，身上的一些多边形的小灯呢也会同步亮起。而胸口的反应堆呢，因为是独立供电的，所以这个时候并不会跟着一起发光。想要点亮的话呢，得先拿出来，然后按一下背面的按钮，接着再把它装回胸口。下面呢，我们拿出产品里附属的遥控器，直接对着反应堆按一下电源，反应堆就点亮了。整体的亮光效果呢，说实话还是蛮不错的，光源的强度适中，平时呢摆在家里作为一个小夜灯也不是不可以。另外胸口的反应堆有多种光效可供选择，第一种是常亮，第二种是呼吸灯模式，而第三种呢就是闪烁模式了。但这个模式比较刺眼，容易晃瞎狗眼，所以平时不建议开启。而且胸口的反应堆因为是独立供电的，所以平时如果没电了还得拿出来单独充电。上面有一个 micro USB 的接口，但本品呢却并未附属对应的充电线。说实话，这一个充电线没几个钱，卖这么贵还不送一根，这做法也挺抠的。而且这种本体和反应堆分开供电的方式，我觉得在操作上也很迷。一个是开灯的时候呢，多此一举挺麻烦的，万一不小心遗失了遥控器就更麻烦了。而且前面也说过，本品呢可以作为家里的小夜灯常亮，但是胸口反应堆呢因为是独立供电，所以亮一段时间呢就会没电，需要拆下来充电。总之我觉得还不如做成一体发光的模式，然后通过遥控器控制胸像整体所有的灯发出常亮、呼吸和闪烁这三种光效。另外多说一句啊，背部的推进器的喷口呢是不能发光的，其实这里做个灯啊，我觉得并不难，毕竟电影中呢这里是可以喷火的嘛。况且这玩意儿卖的也不便宜啊，不能亮真挺可惜的，要不然的话这款产品的观赏性我觉得还可以更上一层楼。那么到这里，这款 Queen Studios 的马克50战损版胸像就介绍完了。其实这款胸像呢，远看还行，但是细节上确实经不起推敲，而且亮灯机构方面呢也有一些槽点，再加上出货量大，所以估计这也是为什么在一些二手平台上出现了破发的情况吧。总之呢，作为一款1:1的胸像摆在家里呢还是很有存在感的。如果你能接受它的价位，家里也正好有空间摆放的话，买回来做收藏也是不错的选择。而如果你觉得这玩意儿不值这个价，那就看看我的视频就好吧。最后呢，要感谢一下小姐姐百忙之中抽空来和我一起拍这期节目，毕竟没有她的帮助，我一个人肯定是无法完成拍摄的。OK， 那么本期视频就是这样，记得关注或订阅我的视频频道，觉得视频不错也请点赞支持一波，我们下期再见，拜拜。除了扫描二维码以外呢，我们还可以点击微信右上角的加号，选择添加朋友，在最下方一栏公众号里呢，输入涛哥测评就可以找到我的微信公众号了。另外别忘了置顶我的公众号，这样子呢，我每天推送的最新玩具资讯你就不会错过了。玩具资讯哪里找？尽在涛哥公众号，赶快关注起来吧。